突然而来的耳朵剧痛让我们迅速从学校转场到医院，车程18分钟，显得格外漫长。终于到达北京友谊医院，一定要自助取号，不排队还能秒出号。耳鼻喉科在医院2层，与眼科在一起，科室多，叫号快，医生检查得非常仔细，连没问题的耳朵也主动给查了查，最终诊断是外耳道发炎，要注意用耳卫生，不要乱掏耳朵，避免耳朵进水。给开了这个滴耳液，共计花销29，一次滴6滴，侧卧20分钟。当妈后最怕孩子突然生病，他好我才好，宝贝加油啊！